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 NONO。我和你们一样，面对新流感，难免也会担心，到底要怎么做才可以保护自己，也保护别人呢？最近我上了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网站，也打了1922询问，原来勤洗手或是打喷嚏呢，利用你的衣袖掩住口鼻。这些动作非常的重要。还有咳嗽外出戴口罩，出外手帕随身带，肥皂洗手杀菌好，生病在家多休息，都非常的重要。尤其现在我会注意我周遭的这个朋友，尤其这个孕妇以及小 baby 呢，我会更想要保护他们。我也会提醒自己注意手部的卫生以及咳嗽的礼节。让我们一起多替别人尽一份心，用爱打败病毒，加油！